后开起来，然后开起来。起水塔，可以帮我开个门吗？好，谢谢。下来下来。
帮我开起来。水塔帮我开起来。洗水塔，可以帮我开个门吗？好，谢谢。下来下来。它可以不能开。
那前这边用高压空气枪，这个那个高压，这个是黏黏的，跟胶带黏黏的面，还是这样。今天你那个特大的，可以让这台接的，而且它每次这个也是那你就用高压空气枪，还有这个，这里面还保持这里面，专利店这个去他们的上水店。现在不是厨房毛巾，那个像那个神厨，这边用热洗。
你刚刚有没有开水？有没有水来了吗？没有开啊。好，我知道。